不少民众特别来高雄看吉伊卡蛙，但是接近傍晚的时候，高雄变天了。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港边刮起大风，瞬间的最大阵风达到了8.6级，相当于轻度台风的威力，也让吉伊卡蛙的气球有一些位移。所以兔兔为了安全的起见，就先进行放弃。它躺平在地上的模样，让粉丝直呼好可爱。服务台广播，因现在港边风势过大，兔兔暂时休息中，待稍后继续展示。超级可爱，而且刚才他在那边晃啊晃，摇头晃脑的样子也非常的可爱。觉得他好像为国捐躯，盖了一个那个像国旗一样的东西。大皮，可以申请国赔吗？我们都带这个来了，结果一来他就消风了。现在天气很冷，跟我们心一样冷。对啊，加油好吗？加油打气一下。因为港边刮起了大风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工作人员就将兔兔先放弃。兔兔摇头晃脑之后躺平，让民众看呆了，还以为是什么样特殊的活动。原来港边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瞬间风力达到8.6，相当于轻度台风。所以3只巨型的气球因为受风面积大，兔兔就进行放弃。而像吉伊卡蛙的气球也有一点位移，连安全绳都被拉扯到，所以工作人员也全力戒备当中。等到风势减弱之后，就会派船重新定位。而兔兔在安全无虞的状况之下，也将会重新打气，继续来陪伴大家。